40啦，76岁了。我40岁就开始死啦。对啊，你若是破病，啥人会使照顾这？我就是若破病，我看这囡仔我就足艰苦啊。对啊，拢是给你的囡仔的对呢。啦，心肝宝贝。我是先外面一点点卫生，后来慢慢的开始来。对30年的历史，也30年了，所以你那是35岁就开始啊。黄妈妈这边，他们的水现在虽然退了一些，可是因为他们这边属于低洼带，然后加上这边现在他们的水资源全都坏掉了，所以他们现在急需要，就是可能自来水或是什么公司来进来帮他们维修相关的管线。围墙倒，然后淹死很多笼子，那时候都变形，然后棚门都开开，狗狗都跑出来，哇！他们一看到我冲进后院，全部都哭着跑过来，然后我就一直走，全部都抱到那个屋子里面去。我那时候都没有想害怕什么，没有，这个肾上腺你知道吗？就激发，然后我就一只全部抱进去。